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的影片世界。我今天要跟大家介绍我的激战赞助人烈焰红龙。这只是我的烈焰红龙，也就是我的激战赞助人的第四只，它是新来的。那它今天要连射，所以呢就跟我们的暴炎朱雀哥哥三哥借了超级不好意思，暴风超级弹夹。暴炎朱雀哥哥当然说 OK， 没问题，我愿意，非常乐意进。因为呢，烈焰红龙是第四只，所以它就变成了老妖。暴炎朱雀呢，就当然升级了为哥哥，变成三哥，懂吗？就升级了变成哥哥，懂吗？好，所以暴炎朱雀就愿意借烈焰红龙弟弟。暴风超级弹夹，很简单，我们就这样哦。好，发起来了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要装上烈焰红龙的生面，轻轻扣一下就好了。这样子就装上去了。那这个呢都是正版的标志，这边也有壳子，也有写透明，因为这样子看不清楚。我们看拉近，有看到吗 ？TOMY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要邀请22位可爱的小弹珠来装进我们的烈焰红龙弟弟身上。可爱的小弹珠，我怕他倒。好了，我们现在要准备连发，开始。有看到吗？对，这就是它的连射，是没有很快。我们再试一次。就是装的时候呢，可以靠在这旁边，因为呢，这样的话会这样倒下去。这样子倒下去的话，弹珠就会跑出来。我现在这一条呢是非常的不错，因为呢，弹珠这样弹的话会嘣飞出来，所以呢，加了这个就不会跑出来。都可爱的小弹珠都准备好了，我们即将第二次连射。准备好了没？好，脱离，出动，连射开始。如果我讲话太小声的话，所以我在讲词，连射开始。被我的大手打住了，所以呢，我们再放满一次。卡得掉了，稍等一下。好了，所以呢，我们再试最后一次。
我。脚脚我好准备颜色开始好，我知道你们比较快一点了。那这就是我们的烈焰红龙，可以建议大家可以去买，因为已经很多人都有烈焰红龙了哈。这一个算是，对，我要准备集五龙合体，插光速白龙跟毁灭黄金龙。那到时候第五次也许就是毁灭黄金龙了。对，加油。我应该还要再买一个那个神威长龙，就是正常版的，因为我觉得限定版的不太能一起做。对，所以呢，今天就介绍到这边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